最近，北京一线豪宅开始集体破发，即使是过去最抢手的楼盘，价格也在直线下滑。更令人震惊的是，这股降价潮不仅席卷二手房，连新楼盘也难逃厄运，让人不寒而栗。与此同时，在经济前景越发暗淡的背景下，黄金成为众多投资者新宠，人们争相购买作为避险资产。楼市愁云惨淡，黄金却光芒四射，这反差何等强烈！北京豪宅集体跳水，知名楼盘降500万。第一个传出降价消息的是北京的知名楼盘太阳公园。这座楼盘位于朝阳区，毗邻人大附中，周边配套设施一应俱全，曾被称作六边形战士。太阳公园一度是朝阳区改善房的天花板，去年市场红火时，单价高达 16.5 万一平方米。然而好景不长，上周末中介都在转发一套太阳公园的三居室，总价2099万元，单价 13.1 万元每平方米。要知道，这套房子6年前的总价是2500多万，如今直接回到2014年的价格，等于直接跳水近500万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套房子挂牌2天，来看房的达50多组，出价的也有10组，但最高报价只有2050万元，跌破13万元每平方米，比指导价还低。看来豪宅降价不仅数量多，降价幅度也相当狠厉。新楼盘无法避免，九合府被带破发。如果说豪宅集体跳水或许还在意料之中，那么新楼盘的价格也在跳水，这就真的令人震惊了。北京著名的新楼盘中建九合府曾是豪宅的代名词，前年刚开盘时非常抢手，售楼处的电话永远打不通，网络预约名额绝无虚拟，就算全款也不一定买得到。业内直言，九合府与周边二手房形成了巨大的倒挂，等于中奖房。但好景不长，九合府也难逃厄运。网上流传出的去年11月网签数据显示，九合府仅售出一套房源。与太阳公园不同，九合府价格还未大幅跳水，但已经处在边缘。同样破发的还有太和金府大院、望京的一辆马等多处新楼盘。新老楼盘倒挂的缩小和消失，也导致土地市场的生意惨淡。去年最热门的四季青等高端地块，成交速度大幅放缓。为此，多个城市不断提高土地的销售指导价，希望重新点燃开发商的热情。但开发商也变得冷静，不再简单追高指导价，这反而让指导价变得无用武之地。限购放开成就是最后一招。在楼市跳水的背景下，一线城市最后的杀手锏就是放开限购政策。广州已经全面放开限购，苏州等城市也紧随其后。所有人都在密切关注北上深等一线城市的限购政策。业内预计，在楼市跳水的压力下，北上深也难以继续坚持限购，有望在近期放开。放开限购无疑是激活市场的重要一招，但能否扭转楼市下行趋势，仍有待观察。毕竟，房地产市场已经饱和，真金白银的买房群体明显减少，光靠放开限购，恐怕难以重新点燃市场活力。楼市到底会落在什么位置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黄金受追捧，避险情绪高涨。与房地产市场形成鲜明对比的是，黄金等避险资产正在受到热捧。尽管春节前夕，黄金价格已经创下历史新高，但在股市房市双双下挫的背景下，黄金的吸金效应仍在继续发酵。数据显示，去年12月，中国黄金、白银、珠宝的销售额创下了6年来的新高。今年春节前的金价也达到历史同期的最高点，部分原因是国际形势导致的安全情绪。但更关键的是，房市不景气直接促成了黄金购买热潮。业内人士指出，在房地产和股市前景暗淡之时，投资者自然会转向较为保守的黄金资产。同时，
人民币走弱也提高了购买金条的门槛，因此预计珠宝销售将在高点运行一段时间，黄金将长期受到追捧。实际上呢，这波黄金热潮已经在持续很长时间了。有分析认为，中国是黄金净进口大国，本土消费量巨大，所以国际金价的波动对中国民众的影响更大。近期受中东局势和欧美降息预期的影响，国际金价已连续多日翻红，屡创历史新高，每盎司推涨至$2000整数关口。这个价格在黄金市场上属正常，但在普通投资者眼里无疑是天文数字。而与此同时，在外汇市场，人民币对美元汇率出现较大幅度贬值，这意味着以人民币结算的金价会因汇率转换比例变大而上涨更多。简而言之，投资黄金将面临很高的入场门槛，购买成本更加昂贵，风险也随之增加，这无形中刺激了更多的居民通过囤积黄金来实现财富保值。毕竟一旦错过，恐怕就真的买不起了。预计这波黄金热潮短时间内不会降温。分析认为，在经济下行期，金价易涨难跌，而股灾、防低迷的局面短期难以扭转，也将持续带动投资者对黄金等庇护资产的追捧与积累。毕竟，经历几轮牛市的中国人已经学会了保值保险的重要性。中国人对黄金的情感也决定了其在保值投资中举足轻重的地位。中国人向来有黄金救急的传统观念，在许多老一辈人心中，黄金代表财富和身份的象征，具有承载家族历史和记忆的作用。这在经济危机来临时，尤其能够体现黄金的保值效用。中国经济雪上加霜，楼市滑坡不止万丈深渊在等待。如今，在经历新冠疫情的冲击后，中国经济正处在危机四伏的边缘。房地产市场的断崖式下跌，无疑雪上加霜，让国家经济雪上加霜，已经隐隐绰绰出现了万丈深渊，让人不寒而栗。作为中国经济命脉的房地产业，在过去1年内急转直下，重回冰点。数据显示，房地产投资额出现了前所未有的负增长，证券机构纷纷调低对房企的评级。业内大佬们也在私下承认，这已是中国房地产有史以来最严重的危机。而在需求端，连曾经最热门的豪宅盘都出现断崖式下跌，跌幅高达30%以上。这预示着房地产进入买方市场后的惨烈价格战已经全面打响。买方市场在昔日的恣意妄为和暴利日子一去不复返。更为严重的是，这场席卷全国的降价潮还只是个开始。根据历史轨迹，房价下跌往往像滚雪球一般愈演愈烈。在经济形势不佳的背景下，开发商的供给量还在持续增加，一波又一波的降价潮几乎已成必然。与此同时，随着股市的持续震荡，黄金和比特币等非理性投资也出现了过热迹象，这无疑会掏空实体经济的资金池，让生产建设更加困难重重。一些经济学家认为，股灾与楼市双双下跌，将对中国实体经济带来难以承受之重。